台湾65岁以上时段平均13个内面就一个去治疗失智症，已经成立11年的关怀台语剧团，就编辑出伫咧讲失智症技术，伴失智症患者的无奈，甲照顾者的心情。希望大家会当更加了解到什么是失智症，也来加关心厝内面的时段。哦，哪有一个臭火大的味啦？母啊，你是做啥的？无啊，你大概嘛无。代志记袂牢，困无好，个性改变，这拢有可能是失智症的症头。根据国健署的资料，台湾65岁以上的时段，平均13个人都有一个失智症。中华关怀台语剧团就编辑出咧讲失智症的戏出，播出失智症患者的无奈，甲照顾者的心情。这是一个社会剧，或是一个家庭的剧，尤其一寡少子化的现象，吼，即嘛老人问题，吼是愈需来重视，吼，所以这个剧本嘛，希望观众吼会当来看，来反省家己的家庭，吼到底有这个现象无？成立11年的关怀台语剧团，团员有30多人，以台语剧本为主，每礼拜固定时间练习，佮请专业的编剧老师来教课，和团员讲台语嘛练演技。一开始成立的时阵吼，就是想要用台语，透过台语吼的剧场来推展台语。迄阵成立到即阵已经11年啊吼，阮每一年拢有新的戏下咧演出安尼。关怀台语剧团表示，过去嘛捌搬过环保、亲子、族群文化这个议题戏剧，希望民众唔来当听到优美的台词，看到好看戏出，嘛透过舞台剧的演出，互大众做伙关心社会议题。记者杨淑晴，中华报道。